仅有的赛事。于洋人做局，无异于与虎谋皮。不是你砍什么活计啊，我们是洋人，我知道我们长得很帅。这个小霸王他的本事可不能小觑。臭不要脸，不是你敢打 hero。 上海滩是个卧虎藏龙的地方。男人干大事就得有胆子。澎湖小霸王是吧，人生如戏。 my dear， 全靠演技。澎湖区的人，我们来世再见。不是莽夫。钱的吗？成不了气候。站住！站住！我要是打不过，跑不行。给我安排一下。这些草民可不是这么简单的。不出一个月，我就能在上海滩成为一个响当当的大人。完美。王子聪。叫你呢，黄子韬，你快点，待会儿等着吃饭呢。